看这两天有点卡，应该看下子。看你，你还小啊？等还是这个微博。他这不是你做的？前两天有点流鼻子，最近早上黑的有一点大。今天是卡的顺成觉。爷爷给你看了，好看着你好。谢谢医生啊，我来了。好饿啊！我去。先2包头儿嘛，我昨天在抖音400买的，今天到。好，先当面我去这儿。跟我们2个啊。好，这是秘制特的香豆玉米，产自内蒙核桃平原，这一箱是1.8千克，个个都是精挑细选的，个头饱满，这种真空包装的，吃起来又方便，可以真的吃，可以煮的吃。啊，煮个5分钟，这个玉米当早餐呐，或者打个煎呐，好吃又顶饿，它3分甜7分糯。喜欢吃玉米的，点击左下角下单，抖音次日达，今天买明天就到了。哎，看，喝茶啊，口都喝了，好喝吧？好喝，好喝，好甜呀！来，给你点个饭。有啊。好，不要了，好，哎呀，好，不要了，不要了，我闻着包头香的。好，肯定不好的，我去拿。不好的，好甜的。当然嘛，来，他在这摸手指。别吃啊。嘛不好心，这边有点个心了。啊，这我们出去玩，哎呀。狗尾巴掉的。哎呦，汗水哟，跳都成了。昨天看我在那边上，我还口水还就在那秀着呢，还说俺老下点儿。你回来没吃啊？有啊，我回来还吃呢。你丢白不丢白呀？把我丢人家身上去了。哎呀，这你下拉着了，你来不该说。说你办法不？来不该说，老子也不办法。